本期拆台莫里尼的1200发动机。这台发动机呢，二猫有拆过，然后呢自己又手痒痒。米兰展的时候呢，到莫里尼的展台就要了一个发动机来拆。水泵叶轮呢是铝的，在米蘭展上呢問他們的工作人員，得知這台機器呢是2018年就有的，只是呢礙於當時國內的配套水平，還做不出來這台發動機。當然現在是可以了。它這個離合呢用的是滑動離合，同時又是液壓離合。來看一下它的離合片，離合片用的是紙基的離合片。這個離合片呢用的是日本的愛思蒂的，所以它的離合總成呢就是重慶長興做的。因為愛思蒂的代理權就是在長興這裡。大家看一下這個齒輪，它的石龜鏈呢並不是由曲軸直接驅動的，而是曲軸驅動這個齒輪，然後再驅動這個石龜鏈，等於凸輪軸是反轉的。它這邊有個粗濾網，這個粗濾網的話定期清洗一下就可以。這個曲軸齒輪呢，它是一個錯齒的結構，能起到消音的效果。現在把正時鏈條的驅動輪給拿掉，這個齒輪沒啥看頭的，這樣看起來就明白得多了吧？等於是石龜鏈被曲軸是間接驅動，因為多一組齒輪啊，所以說這正時鏈條是倒着轉的。它是一個87度夾角的發動機，它的箱體部分很大，大家看一下這一塊呢都屬於它的箱體部分。一般呢像這種會做成一體槓，但是這個發動機呢用的不是一體槓，後面講。這個機器的散熱方式呢是油冷加上水冷，現在拆的這個就是它的油冷器，水冷器也不長這個樣。再拆掉它的馬達，這邊要拆的東西呢等於都拆完了。現在再來拆一下磁電機的部分。對了，先看一下它的機油濾芯。機油濾芯呢是在這裡，各位自己保養的小夥伴們看好這個位置哈，它不是沒有濾芯的。它的發動機等於是一次出過濾，然後一次經過濾，它是一個內置的濾芯。然後我這邊看一下它反着裝能不能裝啊？畢竟內置幾率之前有人裝反了，導致發動機損壞的。這個濾芯也是可以裝反的，所以說各位車主啊，各位同行，你們保養的時候一定要注意，帶密封圈的一面要往裡裝，帶跑動閥這頭要往外裝。建議廠家後期搞個防呆的機制，這是它的線圈。這一塊呢是個大的鋼板，這個呢是有利於提高結構強度的。這種結構呢在發動機裡面是不多見的。再看一下這邊的石龜鏈，這邊是沒看到驅動齒輪，那它也是靠離合那邊的齒輪來驅動的，等於它是一根軸嘛，直接通到了這裡。這個發動機我專門看了一下啊，因為看超越離合器就能看出來，它凸輪軸確實是反轉的。我下面呢把兩個鋼頭蓋給拆掉，然後給大家演示一下發動機的工作，順便來驗證一下這個凸輪軸的工作方式。大家注意看這邊的凸輪軸啊，看這裡就可以了。再看一下這邊的凸輪軸，我現在來轉曲軸，大家可以明顯的看到吧？因為曲軸反轉這個事呢，之前給大家講過，凸輪軸的反轉還沒給大家講過，所以正好借助這個莫里尼的1200給大家講一下。對了，先看一下它的變檔機構，像變檔軸、定檔搖臂啊是在這個小蓋子裡面，所以這幾個零件的維護呢相對來說就比較簡單，打開這小蓋子即可。它的定檔搖臂上面呢用的是滾子軸承。凸輪軸的反轉呢可以抵消角動量，還可以抵消濾偶，效果呢就是降低刺激震動，抵消發動機的陀螺效應。我沒記錯的話，杜卡迪的 V2 也是這樣設定的，還有寶馬850、奧古斯塔的920，清一色都是歐洲車。所以呢，別看莫里尼這台發動機是2018年的，87度的夾角甚至可以追溯到1999年，但是這個技術含量還是有的。凸輪軸呢是合金鋼鍛造的，然後它前面呢用的是軸承，估計是油道設計的原因，所以呢軸承也做成了膠封封閉式的軸承，應該是為了保證潤滑效果。說到這裡啊，可能就有人質疑，說軸承不是在機油狀態下潤滑是效果最好的嗎？我認為也是，所以說我剛剛提到了油道設計問題，那應該是只能這樣做了。看一下凸輪軸也是帶減壓閥的。
可以減少下次啟動時候的鋼壓，方便發動機啟動。看一下它的氣門挺柱，頂部這個黑色呢做的是 DLC 工藝，就是類金剛石塗層。這個塗層呢現在陸續好多家都在做了，未來的話估計就是個趨勢了。拆掉它的鋼頭，看一下它的气门。气门呢用的就是我們江蘇長盈的气门，气门锁片和彈簧上座都是他们家的。看气门的颜色還採用了電鍍的工藝。摘掉它的鋼墊，把正時鏈給取出來看一下。正時鏈呢用的是博格華納的，跟寶馬的正時鏈用的是一個品牌。那博格華納就不用多說了，包括摩絲鏈也是博格華納旗下的。看看這個沙包大的活塞，它的鋼徑是107，看着不明顯是吧？拿個活塞給你們對比一下，看一看這個活塞小不小？你這樣對比差距是不是相當明顯了？可能也怪我活塞拿小了吧？你看這一個活塞還沒有氣門大。之前看過二貓拆解的視頻都知道啊，這莫尼尼1200的鋼套呢是個濕式鋼套。濕式鋼套的優點呢就是散熱效果非常好。對於陶瓷鋼的發動機來講呢，這個濕式鋼套維修成本可以降低。為了防止鋼套的旋轉，這地方加了一個定位銷。像一體鋼的陶瓷鋼呢，你陶瓷鋼拉壞了，要恢復性能的話，得換整套曲軸箱。但是像這種結構，萬一你的鋼不小心拉了，直接換個鋼套即可，維修成本算是降低不少。它這個呢是電鍍陶瓷氣鋼，那用我的螺絲刀跟它碰一碰。這個螺絲刀呢是仕達的，現在我用螺絲刀的尖啊，大家看一下。怎麼樣？沒有任何痕跡。再对個焦，看一下螺絲刀尖的地方，這樣不好整啊，換個地方。看看螺絲刀尖的地方都磨得有點亮了。這個陶瓷鋼的硬度呢，最大可以達到700，肯定比這些鐵硬度要大。這個陶瓷氣鋼呢，是江門的朝陽氣鋼做的。我老早就見過這個鋼套，但是不知道是莫里尼1200用的。那這個就是我在朝陽這邊拍到的，現在也終於知道它是誰的了。可惜我不抽煙，我要是抽煙的話，就把這鋼套留着，當個煙灰缸來用。都看到這了，喜歡視頻的給咱點個讚唄。這個鋼頭的用料呢，跟前面那一個用料是一樣的，所以呢，這裡就不用過多介紹了。只是呢，這個凸輪軸減壓閥的位置不一樣，這個是在凸輪軸的後面，但是達到的效果呢是一樣的。這台機器呢，它是偏向一個扭矩的爆發，看參數也能看出來啊。它的最大扭矩呢是106，最大功率呢是95。這個曲軸箱的結構啊也挺新穎的，我是第一次見到這樣的曲軸箱結構。它這個開曲軸箱只要打開這一小塊就可以了。正常的曲軸箱呢都是要麼中間分開，要麼上下分開，這種算是一邊分開嗎？看一下它的軸承啊，這個軸承品牌呢我還不認識，是 RSB。它的曲軸呢是沒有軸承的，用的是瓦片。這個瓦片風格看起來應該是日本大同的，也是同基瓦。這個小蓋子大家知道是幹啥的不？它是為了拆活塞銷跟活塞銷卡簧的。這樣的話裝卡簧可能要有點耐心。把鋼套拔掉以後，用尖嘴鉗取出活塞銷卡簧，再用這個活塞銷的拉錘把這個活塞銷給拉出來。各位搞修理的同行，是不是專用工具又多了一個？這活塞銷呢是 DLC 工藝的，也很好。來看一下它的活塞。活塞呢是鍛造活塞，山東鎮廷產的。活塞曲目呢有石墨涂層，活塞環是安慶產的，油環是一體式的，跟 KTM 跟寶馬是一樣的。再把剛剛的小活塞拿過來對比一下，是不是挺有喜感的？好，拿掉它的曲軸，來看一下這個曲軸的結構。這種曲軸呢是分體式的，兩半的曲柄，然後用銷給它連起來的，連桿呢就插在中間。看一下這個又寬又粗的連桿，還有曲柄，能看出來這根曲軸呢是一個偏向扭矩的設計。畢竟嘛，它是用在 IDV 上面的，這樣的設計呢，我感覺合理。檔指這塊也沒啥好看的，之前二貓也有介紹過，就給我偷點懶吧。好，濕式鋼套的密封圈呢，就是要求比較高了。大家看一下它的鋼套密封圈在這裡，後期看一下市場反饋，這個密封圈真的是相當的重要。
好了，到这裡呢，發動機就拆完了。這個箱體結構確實新穎啊，一般都是走中間分開的，結果呢，它是走一邊分開的。別看它是一台2018年的發動機，但是呢，技術點還是值得學習的，用了也不錯。你看 SD 的離合片、長形的離合、鍛造活塞、DLC 工藝的氣門挺度，還有活塞销、合金鋼鍛造的凸輪軸、博格華納的正時鏈，還有這濕式的陶瓷氣缸，還有87度的曲軸夾角，既減少震動，又可以略微的縮小發動機體積。這台發動機適用的機油粘度呢是 15W-50， 這裡推薦大家用壳牌的近氫 15-50， 或者說是燃氫的 15-50。當然北方地區的話可以用 10W-50。這個曲軸想拆開的話，就是頂這個銷子，用壓床把它壓出來。連桿裡面沒有瓦片，裝的是滾針軸承。這個曲軸我也盡力了，跑了好幾家都沒把它給壓出來，所以說只能放棄了。好了，本期視頻就到這裡，感謝大家觀看。